粵港澳大灣區媒體重走長征路第2場鉗顛行訪活動，走進貴州長征文化數字藝術館，透過沉浸式、行進式、全景式嘅展覽體驗，數字化全景再現長征之路。觀眾可以通過行進式體驗血戰湘江悲壯歷程，重現遵義會議4渡赤水多個經典革命歷史事件。報告，黨軍的前進已佔領遵義、後山關、雙卡一線，目前直指縣城還未拿下。在毛澤東、周恩來、朱德和陸伯承認直接拿下，同居依靠6之下。通過五感嘅真實傳達，切身體會紅軍戰士嘅崇高革命信念和頑強鬥志。傾聽發生在長征路上可歌可泣嘅感人故事。過程中，觀看者用手觸摸紅旗，體會過去的長征與今天的長征在精神上嘅一脈相承。